轻轻地问你说，你会任性吗？ It's all so sweet and beautiful。 龙杰，我想你是我的弟弟，也是我的情人，这才是我的答案。你借着这次机会出柜，跟和我相恋比起来，出柜这件事对爸来说就变得比较容易接受。可是这样一来，我为了让爸不要不开心，最后也不会跟你在一起。我知道，但是你可以回家了。我回家了，那你呢？我对家本来就没那么执着，反正爸有我妈照顾，你也可以回家。我在不在就不是重点。什么不是重点？你也是我们家的一份子，你是我弟啊。所以这就是你的答案。我知道了，反正很多事本来就无法两全，我不贪心。可是我贪心。轻轻地问你说，你会任性吗？ It's all so sweet。想见你，对你的想念越来越情不自禁。龙杰，我想你是我的弟弟，也是我的情人，这才是我的答案。那片大海数着满天的星星，海风吹乱着你的发霉，都让我好奇迹。